在2014年初聘任这一届委员的时候，其实遴选了几位不具有性别平等意识，而且甚至很明显的曾经在公开场合发表歧视同志言论的人选担任委员。当主管台湾性别教育最高的主管机关教育部里面的性平委员有这样子充满性别歧视、反对性别应该要进步的言论的时候，这不就是跟当年我国小三年级那个导师狠狠赏我两巴掌是一样的吧？这个教育部呢，能告诉我们说，好，你遴选的这些的性别平等教育委员会的这些的委员，他的资格、你的标准、遴选的标准到底在哪里？不能够呢，再具有这种所谓的歧视性别的言语这样的一个学者进来。每一个委员，他对于他的一个对教育部推动性别平等教育都有他的一个想法跟主张。那我们基本上，我们就是真的对地方推动性别平等教育，就是这样。恐同委员伸黑手，恐同委员伸黑手，性平教育变乌有，性平教育变乌有，反对性平假多元，反对性平假多元，歧视不配当委员，歧视不配当委员。去年的一月，其实本席还有郑丽君委员跟民间的团体呢，就针对我们第六届的这些的教育部的性别平等委员会的委员呢，他们一些不当的言行，违反性别平等教育法的这样的一个性别平等的这样 的精神的一些的发言呢，对于教育部长呢予以质询，那要求呢，他能够对于这些委员能够撤换，但是呢，教育部长说，因为这是有任期制的，所以呢，他们已经聘任了，因此没有办法动。好，那他们的聘任的期限呢，到今年的12月底即将届满。那第七届的性别平等教育委员会的这些委员应该怎么样临聘？那你临聘的这个标准到底在哪里？过去也听到教育部说，既然是多元，我们就要有正反不同的意见。所以在聘任委员上，能够聘任跟这些支持同志或是支持其他性别特质的人有不同意见的委员也是应该的。但是我想问的是，这个叫做多元吗？所谓的多元并不是齐头式的说我每一种都有，这又不是买菜。所谓的多元，它事实上一个最重要的目的在于说，我能够给予这些比较弱势的人一个发言的机会，一个争取权益的机会。那大家知道，就是性别平等教育委员会其实是中立全国相关的法规跟政策，所以委员要具备性别平等意识跟性别平等教育专业是一个基本的要件才对。那现在两年过去了，我们一起来检视这一届委员的成绩单哦。因为曾经有委员其实在性平法的修法会议其实就表达了多元性别这个概念不应该放进去，因为在他们的观念里面，他们认为性别就只有两性，没有就是性别就只有男女这件事，没有别的。好，那甚至有委员就直接表示了他不能认同性别平等意识这个用词，因为这个用词他认为没有明确的定义。好，那可是他认为不能认同却没有明确定义。可是非常荒谬的是，事实上性平法的施行细则第8条针对性别平等意识是有明确的定义的。那身为教育部的委员，他不但不支持性别平等意识的提升，而且他连定义是什么都不知道，其实是非常非常荒谬的一件事情。好，那我们再举更具体的例子，在本届我们知道，其实有委员曾经提案，教育部应该顺应，应该就是说响应国际的反恐517反恐同日，应该也要发起国内的反恐同运动。好，可是就是里面却有委员对于恐同这个字非常的焦虑，非常的感冒。他们认为，当我们在提恐同的时候，其实某种程度可能贬义了异性恋。他们认为恐同这件事情其实是对异性谈恐同这个词就是对异性恋的贬义。那其实我们知道，我们在谈反恐同这件事，其实是一个反歧视的概念才对。那对于反恐同这么焦虑跟这么紧张的人，其实我们可以想见，他背后其实就是恐同的思想。聆听的过程当中呢，我们希望是透过大家可以多元的声音，大家共同来讨论一些如何推动性别，所以伤害同志也是多元的声音。那我们在这样子一个伤害的同志也是多元的声音，是吧？对教育部来讲，伤害同志的声音就是多元的声音，是 OK 好。我没有回答，对不起。委员会在会议里面的发言也应该要公开透明。
提供所有的民众解释，因为委员事实上他是善尽，他是依这个法而善尽他的职责嘛，他的言行举止应该要受大家的解释。那不适任的委员有没有所谓的退场机制？我觉得这个部分也是目前的遴选办法里面所没有的。会议记录部分内容，这个部分我们经过我们的议事规则讨论的部分，因为目前会议记录基本上不会去上网，因为他没有共识，因为没有共识，因为这等每个人发言的部分并没有共识说要把所有的会议记录填上这个网站这个部分，我开通说让这个一直需要在上公开，没关系，我也大家所提的意见我们会纳入到我们的一个性别平等教育委员会的时候，我们在做讨论。我印象最深刻的，让我知道原来一个男生阴柔原来是一件不对的事情，是我国小三年级，就是十岁的时候，有一天我的导师叫我起来背课文。对，那我成绩应该还算不错了，所以我课文就有背嘛，对不对？可是突然呢，老师一个巴掌就打下来了，他就说：“郑志伟，一个男生声音这么小，像个女生，怎么可以？大声一点！”但没有想到第二个巴掌又打下来，他就说：“还这么小声，像个女生一样。”但是开始有同学会在走廊上、会堂课堂上笑我娘娘腔，为什么呢？因为我的娘娘腔是老师验证的，老师的两个巴掌验证的。而今天这个教育部遴选这样子具性别歧视，而且是非常保守的，想要走回传统这样子男女二分路线的这样子的委员，我觉得这些委员对我们同志来讲，就是当年可能用言语、用肢体霸凌我们的这些同学或者是老师。觉得人们可以，任何一个人可以因为你的性别气质、性倾向而赏你巴掌，而把你拖到厕所打，而不让你上厕所，而可以在公开场合骂你变态的时候，我觉得这才是真正让年轻的性少数的孩子想要跟当年的我一样从家里跳楼下去。而这么多年来，我们可以看到有多少年轻的生命就这么的选择离开了这个世界。那我们知道某一些保守的家长团体，他会很坚持某一些性别倾向的孩子需要被改变，同志教育不应该被讨论。但是我们认为这样子的讯息其实就是在告诉我们的孩子，某一些生命的样貌是不值得存在、不值得被尊重。那我们在传达的讯息就不是所谓的真爱教育，也不是所谓的生命教育，其实我们在传递的其实就是歧视跟偏见。当我们传递的是歧视跟偏见的时候，其实校园里面的这些不管孩子相约在某个地方一起自杀，或者在校园里面或离奇的死亡，这件事情就会不停的在我们的生活周遭里面不停的发生。我们基本上在第七届的个性别平等委员的一个聆听方式的话，第一个依照是依法的部分去做一些说明嘛。第二个部分我们会说明说我们整个三个性平委员会的一个机制运作的方式是采一个共识决的方法，然后再来是有关于委员建议的名单部分，我们是用依照各界所推荐的名单去做一些衡量考量，然后接下来是我们一些在运作过程当中可能我们必须要去谨慎思考的一些机制和模式的部分。当然是说推动性别平等教育其实是部里面一项的政策在推动，那委员的意见其实是他代表他个人意见，但是他的意见是不是能够在我们每一个小组里面大家可以达成一个共识，这个必须都是要经过讨论的。但是我有疑问那为什么这一届曾品杰跟丁雪怡会成为委员？第一个，在我知道他们在当选委员之前，他们没有任何一个性别平等的论文产出，他们在课程教学里面也没有提到性别平等，他们也没有参与任何的性别平等的 NGO 的一个服务，他们甚至在台湾的性别平等教育里面也没有任何的，完全不知道他们是谁。他们最后出来会成为这么有名的人，是因为他们反对同志，而这样反对同志，甚至在学校里面讲出伤害同志学生的言论的委员，竟然会成为性平委员，我就不太清楚第六届是怎么选出来的。而在这样选法之内，我们怎么能够相信刚刚教育部的代表这边说的第七届会真的是选出具有性别平等意识的委员？这我们充满疑惑。